Hello，晚安，大家今天听歌了吗？我是 Kennedy，今天呢要介绍给大家一首歌，这首歌呢是来自谢震廷的《爱丽丝1993》。那这首歌呢是谢震廷暌违了2年多吧，有2年多了，第二张全新的创作专辑中的第一波主打《爱丽丝1993》。那其实这首歌在释出的时候，我个人是非常的兴奋。非常的感动，那同时也觉得终于这样子，谢震廷又有新的作品了。那其实他在去年的时候有发行一首单曲啦，只是一直都等不到他的全新的创作专辑。那如果有在关注他的歌迷朋友的话呢，会知道他其实在2016年获得了金曲新人奖的肯定之后，他就一直沉寂了好一阵子，到现在终于又听到他的作品了。另外一方面呢，可能也有些人知道他其实从之前一直到现在，目前为止他都还在跟忧郁症所抗战当中。其实我觉得，身为一个小小的粉丝啦，我自己个人是非常心疼他的，因为自从他还在超级星光大道当参赛者的时候，就一直有在关注谢震廷。其实有时候会觉得在可能比较敏感的时间点得到的关注太过于庞大的时候，我觉得是对在那个年纪的人来说是一件压力非常大的事情。那同侪之间就会有一些比较不好的对待，导致他生活方面比较会有很多的阻碍这样子，所以我自己会觉得很心疼，然后会很想要告诉他，其实你真的很棒，你的创作非常的好，你的音乐非常的让人家享受，所以以一个小小歌迷的身份，我想要告诉谢震廷，你真的很好，你的创作真的非常非常非常的棒，好不好？要多给自己一点自信，然后要相信自己一点。那在昨天我有上传了这首歌的英文的版本，其实我在翻译的过程中，老实说，我有点跟着谢震廷一起被救赎的感觉。其实我觉得谢震廷的歌词一直以来都算是浅显易懂，但是他同时又非常的文雅，然后很有意境。所以你如果从另外一个角度去阅读它，或是从另外一个层面去聆听他的歌的时候，你会悟出其他的心境来，有别歌词白话想要传达给你的，你会得出你自己心情上的见解。所以我觉得听谢震廷的歌是一种享受，那读谢震廷的歌词是一种治疗。我自己是这么觉得，因为我自己在翻译他的歌词的时候，我必须得要很认真跟很了解这首歌，这个歌词可能有些就是白话上面的意思，只是你再更深入听一点，你会得出又不一样的解释，所以真的很开心，然后也很荣幸能够翻译他这首歌这样。其实我自己的初衷也是想要让大家更多外国人来认识跟了解华语歌曲的美。所以我觉得，与其让他们直接看中文的歌词，还不如让他们先知道这首歌的意思在传达什么，会让他们更容易来理解华语歌曲美丽的地方在哪里，是一个挑战，但我想要很认真去做。所以我觉得也欢迎大家，好不好，来跟我讨论任何翻译上面的内容，或者是可能来纠正我啊，觉得我哪里翻得不够好啊，或是哪里可以改正的，我都很乐意摄取这些指教。我自己是不介意得到更多语言上、英文上面的知识啦，所以欢迎大家来跟我讨论，那也可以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哪些会比较好这样子。那这首歌呢，《爱丽丝》，我觉得有些人可能一开始听到她的歌，或是看到她的歌词的时候，会觉得这首歌是不是写给她妈妈的？那据报道啦，她自己也说，其实爱丽丝呢，她可以说是她的妈妈。那其实广大的来讲呢，不管男女老少，他只要是有一种母爱的感觉，然后慈祥温柔，会去帮助人，在别人需要的时候伸出援手的这一种人，都可以是每一个人身边的爱丽丝。那谢震廷他主要就是，他其实没有特定指谁，其实我自己这样看来会觉得是他的妈妈跟他目前现任的女朋友，是他现阶段为止他生命中最重要的爱丽丝。如果大家知道他2年前的那一张专辑《查理》，会知道他其实《查理》整张专辑是在讲，美国一位很有名的小说作家叫做 Daniel Kiss， 他所写的一本奇幻小说叫做《献给阿尔吉农的花束》里面的
查理。那这一张专辑呢，其实他自己是讲说他其实有点算是来跟这一位作家来致敬，因为他在前几年的时候已经过世了，所以我自己会觉得他有一点算是一个，就是整张专辑其实是一个很庞大故事的感觉，因为他其实已经有释出两个音档，在各大音乐平台应该都看得到。那第一首歌当然就是《爱丽丝1993》嘛，那第二首歌呢叫做《梦游仙境》，那境呢是进入的境，所以有一种进入一个故事的感觉。那其实《梦游仙境》这一首音档，它是 MV 版的《爱丽丝1993》前面的那个前奏嘛，就是那个一个女生在低语的部分，所以我觉得很难不让人家期待他接下来每一首歌会怎么样呈现，然后来完整的表达他整张专辑想要陈述跟告诉大家的故事，所以非常的期待，好不好？这首歌介绍给大家，来自谢震廷的全新创作专辑中的第一波主打《爱丽丝1993》，See you。